万万没有想到，把牙膏挤在菜刀上，作用这么厉害，家家户户都用得到。看完视频之后，赶紧收藏起来试一试吧。大家好，我是鹏鹏。菜刀是我们每天都会用到的一种厨房工具，我们每天都会用到它，切菜、切肉，甚至切水果都必不可少。但是用久了以后，菜刀刀锋就会变钝，变得不锋利，甚至可能生锈。有许多朋友就会花钱请磨刀师傅来打磨菜刀。我们可以来试一试菜刀，找出一块生姜，我们在切的过程中就能感觉非常的不锋利，切出来的刀口也非常的不平整。这就表示你的菜刀已经变得钝了。然后我们再准备一块纸板来试一试，根本就切不下去。这样切出来的纸板可以看见刀口非常的不平整，很明显就是用蛮力切开的。我们近距离看一看，这样的菜刀不打磨，你还能用吗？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方法，不用花1分钱，立马让菜刀锋利如新。具体是怎样做的呢？我们接着往下看。我们找出一支牙膏，牙膏我们每天也会用到它，它是我们必不可少的日常口腔护理产品，主要有摩擦剂、表面活性剂、保湿剂、防腐剂以及氟化物等组成。没错，它除了我们用来清洁牙齿之外，我们还可以用它来打磨菜刀。我们只需要把牙膏挤在菜刀上，挤上一段，因为牙膏不仅有清洁作用，而且还有摩擦剂。抹好牙膏以后，然后找出纸巾，把纸巾稍微折叠一下，然后把牙膏均匀的涂抹在菜刀上。当然，这里我们只需要涂抹在刀锋上即可。涂抹好一边过后，再把菜刀翻过来，另一边也涂抹上牙膏，像视频中这样就可以了。当然，涂抹好以后，我们最好让它静置3到5分钟左右。最后找出一个食碗，倒扣过来，无论大小都可以。在碗底加入一些食盐，它的摩擦感会更强哦。然后我们再加入一些白醋，大家都非常清楚，白醋不仅是一种调料品，还具有软化污垢的作用。然后我们用手将白醋和食盐搅拌均匀。搅拌的时候，我们尽量在碗的底部给它涂上一些，这样在我们打磨菜刀的过程中效果会更好哦。搅拌均匀以后，然后把菜刀拿出来，注意在打磨菜刀的过程中，不要垂直打磨，也不要将菜刀这样平行打磨。我们需要把它倾斜20到30度左右，把它沿着一个方向开始打磨。打磨过程中，我们要用手将碗给扶住，以免碗打滑。但是在打磨过程中，不要太过用力，不然一不小心打滑，就可能把我们的手给划伤哦。打磨时间也不需要太久，大约在100秒到120秒钟左右即可。将这一边打磨好以后，我们再把菜刀翻个面，同样把碗用手扶住，然后继续打磨100秒到120秒钟左右。打磨过程中，你会渐渐的发现碗底开始发黑，这些是残留在菜刀上的污垢或者锈迹留下来的。菜刀的刀锋上已经逐渐开始发亮，看起来就特别的锋利了。直到
打磨好以后，我们再来看一看，然后把菜刀放入盆中，接下来往盆中加入水，当然这里我们一定要用凉水哦。然后用洗碗布或者用厨房纸将上面的牙膏残留给擦拭干净。当然，用水洗过菜刀，大家不用担心它会生锈，因为我们将上面的牙膏残留洗干净以后，我们还会用纸巾把残留在菜刀上的水分给擦拭干净，这样就可以防止菜刀生锈了。擦拭过程中一定要小心，因为经过打磨后的菜刀特别的锋利哦。现在我们来看一看，刀锋看起来就是跟新的一样，闪闪发光，非常的锋利。最后我们再试一试它的锋利程度，同样找出之前那一块纸板，我们再用打磨过后的菜刀切一切，可以很轻松的就把它切开了，而且切出来的刀口非常的平整。我们可以对比一下，一个凹凸不平的切口和一个平整的切口，这就是打磨之前和打磨之后的对比。再就是同样一块生姜，我们再来切一切，可以很轻松的就把它切开，看起来非常的锋利。你想切多薄就切多薄，再也不会出现那种刀口不平整的情况了。朋友们，关于打磨菜刀，除了用牙膏之外，你还有其他更多的好方法吗？欢迎在视频下方评论区留言哦。怎么样，朋友们都学会了吗？如果没有，赶紧把视频收藏起来试一试吧。方法简单，省钱又实用。以后家里面的刀钝了，不要再花钱请磨刀师傅了，我们只需要用一个牙膏就可以轻松的让刀变得锋利如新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看完记得给我点个赞哦，我们下个视频不见不散，拜拜。